这是一处破旧的农家小院，一个瘦弱的14岁女孩跪在一口薄棺面前。小姐不必伤心，老夫人一直记挂着小姐呢。等夫人下葬了，就接小姐去丞相府里享福。顾景阁抬头冷淡道：多谢嬷嬷亲自来接我。小姐客气了，老奴是老夫人身边的嬷嬷，老夫人来之前叮嘱过老奴，一定要好好照顾好小姐。嬷嬷说着，眼里闪过一丝怜惜。明明是丞相府的嫡长女，却在乡下生活了14年，回去也未必有好日子过。如今丞相府的当家夫人出身高贵，哥哥更是皇上都要礼让3分的大将军，夫人会让一个孤女回去威胁大小姐的地位吗？四人抬着一口薄棺，一个瘦弱的女子端着灵位在前面领路，缓缓往山上而去。母亲埋在了外祖父旁边。母亲一路走好。他话音刚落，晴空万里的天上响起一声闷雷，四周平静的树木也被风吹得沙沙作响。哎呀，这要下雨了呀！田土下雨就麻烦了。田土的几人说话声音都在颤，说变就变了，而且变得还这么诡异。顾景阁看着漆黑的棺材一点点被泥土淹没，埋掉的还有他那颗冰冷痛苦的心。在他们落下最后一体操土的时候，天上落下了倾盆大雨。那些人顾不得其他，一个个忙往山下跑去。点个订阅吧。以后他就是没爹没娘的孤儿了，空有一身医术又如何呢？却治不好心如死灰的母亲。外祖父是远近闻名的大善人，可好人却没好报，天道何其不公啊！母亲苦苦守候14载，等不到他苦苦想念的夫君，而他的夫君在京城里住着大宅院，吃香的喝辣的，娇妻美眷，升官发财，人生赢家呀！不知道他可记得当年入宫赶考凑不齐盘缠，是外祖父卖掉祖屋送他入京赶考，给他锦绣前程，他却忘恩负义，抛妻弃子，气死恩师。上天呀，你是否瞎了眼？要这样折磨这些善良的人，我顾景阁发誓必定手刃生父，天打雷劈也不惧，天理不容又如何？老天，你若是开眼，就劈死狼心狗肺之人！天上的雷声一声接着一声，让人听着胆战心惊。顾景阁却不惧，他望着天空，忽然大笑了起来，如同疯魔了一样。丞相府里，父亲，妾身给你炖了点鸡汤。最近公务繁忙，辛苦了。谢谢夫人。老爷，景阁那孩子这几日就要进京了，妾身给他安排了景华院。虽然是在西南角一个角落里，但那院子也是格外的大和华丽。不知道这样安排，老爷可满意呀？夫人安排就好。倾城听闻姐姐要来，很是开心呢，还说要准备一份礼物送给姐姐。倾城是个好孩子。顾承恩大概忘记了，他还有一个素未谋面的女儿，今年14岁。顾景阁浑身湿漉漉的下山，他表情冷漠，浑身散发着生人勿近的气息。丫头，丫头啊！顾景阁听见声音，看着老人快走几步，扶住老人的手臂，语气里满是责备。师父，这刚下完大雨，路滑着呢，你出来做什么？不知好歹的臭丫头，还不是担心你啊！大家都回来了，你一个人在山上做什么啊？好了，师父，我先扶你回去。扶着老人回了老屋，这是师傅的家。先坐着，我给你倒杯热水，以后下雨就少出去，知道吗？上次摔倒在床上躺了半个月，你忘记了？这个倔强的丫头，在山上发泄完了才回来的吧？她的心里得有多苦啊！师父，我明天就要回京城了，你要好好照顾自己，知道吗？你真的想回去吗？可考虑清楚了。是，想好了。顾景阁把茶杯放在老人旁边的桌子上，随后跪了下来，磕了一个头。徒儿不孝，不能给师父养老送终。先起来吧，既然要走，师父就送你一个大礼。接下来师父说的话，你可牢牢要记住，知道吗？老夫本是太医，
60岁从宫里告老还乡后定居在这山村。我的名号叫慕寒，这块玉佩是当今圣上所赐，见玉佩如见圣上亲临。我一生未娶，孑然一身。你外公是我至交好友，你是我唯一的徒儿，这玉佩就赠予你，希望你入京以后也能有所依仗，不会任人欺负。顾景歌呆愣在了原地。丫头，发什么呆呢？看你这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入京城也是丢人现眼。这么好看，点个订阅吧。您的大恩大德，徒儿无以为报。顾景歌握紧手里的玉佩，重重地磕了一个响头。莫寒再也绷不住了，扶起地上的人，哽咽道：该死的坏丫头，就是要让老头子落泪是不是啊？师父，孩子，心里哭就哭出来，师父在呢啊！师父，我再也没有娘了，我是个没爹没娘的孩子了。我知道你恨你父亲，可他到底是你的父亲呀！你去了京城，可不许再说这样的话了，知道吗？啊！顾景歌没说话。到了京城，他自然不会说这样的话，他早晚会亲手了结了这个狼心狗肺的畜生。你外祖父是个文采出众的人，当年一举考的状元，曾多次受到皇上的赞扬。后来因为看不惯官场的结党营私，尔虞我诈，就辞官回家了。当年我就是他唯一的至交好友，后来告老还乡，我也是来这里和他作伴。他这一生做的最后悔的事情，应该就是把你母亲许配给顾承恩了吧？怪不得那个狼心狗肺的畜生也能一举高中状元，原来外祖父居然是这么厉害的一个人。顾景歌一直在师傅这里待到了天黑，才回到那个破旧的小家。这么好看，点个订阅吧。小姐，你去哪里了？老奴到处找你都找不到，你要是出个什么事情，老奴怎么向老夫人交代呀？嬷嬷多虑了，这不是还没回京吗？能出什么事情啊？明天就要回京了，小姐收拾收拾，早点休息吧，路途遥远，要坐2日的马车呢。顾景歌没再搭话，径直回了屋子。这家徒四壁，也没什么好收拾的。顾景歌只收拾了一些自己配置的各种药粉，还有外祖父和母亲的牌位。收拾完，他从怀里拿出师傅交给他的龙纹玉佩和一本万毒经，看了看，最后又郑重地塞入怀里。想了想，他又翻箱倒柜翻出一身校服，塞进了包袱，最后吹熄烛火，静静地坐在床上，等候夜半的到来。明日跟着他们一起入京城，在路上他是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呢。陆君清一定会派人在路上劫杀他。夜幕降临，顾景歌拿着包袱，轻手轻脚地出了门。黑夜里，他无声无息地行走着。一大早，嬷嬷就站在房门口喊着顾景歌：小姐啊，你起来了吗？我们该回去了。里面没有动静，嬷嬷眉头紧锁，推开了门，屋子里一个人也没有。小姐，小姐，哎呦，这可怎么办呀？小姐不见了，我该怎么向老夫人交代呀？和他一起来的侍卫在周围找了一圈，也没见人影，无奈之下，留了1-2个人在这里等着，自己带着剩下的人回了京城。点个订阅吧。包子怎么卖？菜包子2个铜板1个，肉包子3个铜板1个。小娃娃，你要几个呀？1个菜包，1个肉包。好嘞。来，小女娃怎么一个人出来了？你家人呢？啊？父母都死了，出来投奔亲戚。这样啊。谢谢老板了。他没发现旁边卖凉茶的路边摊坐着一男一女，早就注意到了他。哎呦，女儿啊，你怎么又跑出来了？知不知道母亲找你找得好辛苦啊？你做什么？我并不认识你。哎呦，女儿啊，你这是什么话呀？我是你母亲呀，你不能赌气就离家出走啊！夫人说着还哭了起来。姑娘，你就跟你母亲回去吧，
你看他多伤心啊！是啊，回去吧。我根本就不认识你，你瞎说什么？女儿，回家吧，父亲再也不骂你了。顾景哥一惊，闪躲了过去，准备逃跑。哪知道围观的人都是热心肠，把路都给拦住了。捡钱了！人群顿时哄抢起来。顾景哥心脏砰砰直跳，小跑离开了这里，离开了闹市，他一步也不敢停留，以免再被别人给盯上。站住，小丫头！这次看你往哪儿跑！顾景哥一惊，头也没回，直接开跑。这是那个人贩子，我还是小瞧了他们。站住，别跑！你们是自己找死，就别怪我狠毒了。前面的人突然顿住脚步，后面的人也一下子停了下来。各位大哥为什么追着我不放？若是求财，这包里的银子都可以送给你们。你这个小丫头还挺能跑啊，乖乖的跟我走，吃香的喝辣的，否则……老大，废什么话呀？抓走就是了，看我的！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丫头，老老实实的跟着爷几个走，就能少受点罪，否则……靠近一点，再近一点。就在那人的手要摸到自己脸的那一瞬间，手里的药粉一撒，顿时劈头盖脸的往那人脸上而去。那人捂着脸倒在了地上，和那人一起的人见状往顾景哥扑过去。顾景哥又是一撒，那人很是警惕，用袖子挡住了。顾景哥也不慌，红唇轻启，3、2、1，一字落下，那人的袖子像是遇到了明火一样，开始燃烧起来。救命！救命啊！一瞬间，那个人就浑身都是火焰，烧得他在地上打滚，可那火还是灭不了。顾景哥戏谑地看着那几人，不是要抓顾奶奶吗？过来呀！老大，怎么办呢？魏虎、马九，你们上！老大，我不敢过去。那人眼神冷漠一扫，旁边的2个人似乎很惧怕这个老大，只能硬着头皮向顾景哥而去。顾景哥嘴角一勾，等2人靠近，手里粉末一挥，2人一惊，急忙用手去挡，一脸惊恐地检查自己身上有什么异样。啊，没事儿。顾景哥挑眉，伸出手认真数数10、9。当顾景哥数到1的时候，2人感觉到了浑身奇痒，像是无数只蚂蚁在身上爬一样。好痒，好痒，好痒！不一会儿就挠得浑身血淋淋的，格外骇人。顾景哥捂嘴轻笑起来，那声音像是铜铃般悦耳，可听到那几人耳朵里格外的瘆人。还不等那个老大发话，那2人就转身跑了。那个老大咬了咬牙，犹豫再三，他还是转身离开了。点个订阅吧。不知道哪里传来一声冷笑，顾景哥立马又警惕了起来。是人是鬼，躲在暗处算什么本事？树上坐着一个黑衣男子，听到树下人的话，他闪身飞了下来。顾景哥脸上的警惕没有丝毫减弱，这人给他一种很危险的感觉。小丫头毒使的不错，石骨粉、赤热散、百爪挠心。让南宫翎感兴趣的，这出自莫寒之手的东西，这个丫头怎么会有？这人是什么人啊？怎么会知道师傅的不传之秘？南宫翎悠悠一笑，一瞬间闪身到了顾景哥旁边，一下子劈在了他的后脑勺，眼前一黑就晕了过去。不知过了多久，顾景哥才缓缓醒了过来。好痛！醒了？顾景哥恶狠狠地盯着那人。你要带我去哪儿？京城，帮我解一个人的毒，要钱要权我都给你。男子的话让顾景哥松了一口气，原来是去京城啊。不知道你有多大的本事，可能给我想要的。你最好老实点儿。我知道你的毒很厉害，但是你要相信我下手会比你更快。顾景哥没说话，也没再挣扎，安静地躺在马车上闭眼休息。马车赶路很快。青云，还有多远到京城？田野赶的话，明天早上能到。
那就连夜赶路，加快速度。蓉儿中毒已经快有月余了，这次出去也没找到神医慕寒，也不知道这个半路捡到的小丫头能不能解那寒毒。马车晃晃悠悠的，顾景歌也睡不着。南宫翎倒是一直闭着眼睛，闭眼假寐的人察觉到有一道视线一直紧盯着自己，眼睛瞬间睁开，看向了那盯着自己的人，偷看被抓了个正着。那个，你醒了？我不喜欢一直被人盯着，若有下次就直接挖了你的眼睛。顾景歌也怒了，这人好不讲道理啊！莫名其妙的将人抓过来，有求于我解毒，还这个态度。再说了，看一下会死啊！有本事你就挖！你以为我不敢吗？信不信我现在就挖了你的眼睛？闭上你的眼睛和嘴巴，在我没有打晕你之前，老实一点。顾景歌不敢再吭声了，眼睛也不敢到处乱看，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马车摇摇晃晃地往京城赶去，顾景歌也逐渐睡了过去。一觉醒来，就看见一双没有感情的冰冷眼神一直盯着自己。你盯着我做什么？睡觉还流口水，真是恶心。主子，马上就到京城了。这么快？还以为没睡多久呢。马车很顺利地进了城，耳边顿时喧哗声一片。主子，到了。南宫翎大步下了马车。药效已经过了，你不下来，是要我亲自把你提出来吗？这腹黑的家伙真是让人讨厌。马车停在了气派的府门前，门口挂着牌匾。摄政王府，摄政王府，难道这个腹黑又讨厌的人是摄政王？就在顾景歌疑惑的时候，府里出来一个头发花白的老人。老奴给王爷请安。这人还真是摄政王。他远在乡下也知道晋安国有个权势滔天的摄政王南宫翎。王爷，顾景歌直接吓呆了。安伯免礼，蓉儿如何了？表小姐已经昏迷不醒2日了，您要是再不回来，太医也没办法了。南宫翎心下一惊，离开半月不到，就这么严重了吗？不是说还能拖3个月吗？想着就直接拉着顾景歌大步往摄政王府走。慢点！南宫翎直接将人提在手里，接着他又一下子就扛到了肩膀上，大步往安月容的院子走去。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又被直接扔在了地上。摄政王了不起啊，就能这么欺负人吗？治好他，本王给你想要的一切。我要当公主，你能做主吗？我要用不尽的财富，你能给吗？想要当公主有些难，不过本王说出去的话一定算数。只要你治好他，本王给你1000两黄金。顾景歌只是随口一说的，没想到这个摄政王还真的当真了。他在床前坐下，开始很认真的把脉。顾景歌红唇轻启，报出了一大串草药名字。报完药名，顾景歌很不客气的让南宫翎给他准备了一套银针，他要给安月容施针。你可有把握解了这毒？一个小小寒毒而已，当然能解，不过一次不能全部把毒素清理完，大概需要3个月，每月1次。好，只要你能治好蓉儿，本王会给你想要的。南宫翎话音刚落，下人就端着一个托盘进来了。点个订阅吧。那金灿灿的光芒直接亮瞎了顾景歌的眼睛。哇，好多金子，发财了，发财了！很快，下人就将他要的银针送了上来。都出去，我要施针了。下人们都没动，南宫翎也依旧站在那里。我要脱光他的上衣施针，你们在这里合适吗？南宫翎吩咐下人们都出去之后，自己也跟着走了出去。该有的地方都有，不像我，都是女人，怎么差别就这么大呢？屋内内力深厚的男子将他的话听得一清二楚。这个女人真是不知廉耻。顾景歌屏气凝神，看准穴位，飞快地落针，一连落下10几针。顾景歌顿时满头大汗，脸色苍白。大概过了半刻钟，按照先后顺序给他拔了针，瘫坐在地上，头上满是冷汗。进来吧。话音刚落，房门就被打开了，南宫翎的身影出现在了屋子里。他何时能醒？药草洗净磨成粉末，混入洗澡水中，每日泡1个时辰。说完这句话，
他栽倒在了地上，晕了过去。南宫翎这才注意到顾景歌的状态很不对，走过去将人打横抱起，放在了屋子里的榻上，吩咐下人去把太医请过来。顾景歌只是消耗太大昏迷了，安月容倒是好了很多。太医直呼神医，太医离开没多久，安月容就醒了过来。表哥，你回来了。没事了，本王已经给你找到了神医。都是蓉儿不好，给表哥添了许多麻烦。你好好休息，别胡思乱想。你是本王的妹妹，本王自然不会让你出事。谢谢表哥费尽心思救我，蓉儿无以为报。好了，别哭了，这么大的人了，还哭鼻子？两人说着话，下人端着一碗粥走了进来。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下人们伺候着他喝粥，南宫翎就先出去了。他是谁啊？安月容一眼就看见了睡在榻上的人，他就是给您解毒的人。太医说他消耗太大，昏迷了。晌午时分，顾景歌醒了过来，见他醒了，门口的婢女就带着他去了南宫翎的书房。臣女给摄政王请安。南宫翎听到他的自称，眉头皱了一下，也没多说什么，就让他起来了。本王给你黄金1000两作为答谢，至于你说的要当公主，本王也会尽力，3个月内定当实现诺言。摄政王不必在意，那只是臣女随口说的，当不当公主无所谓，臣女只想要摄政王当臣女的靠山。臣女是丞相顾承恩的嫡长女。顾景歌接下来说的没有一句假话，他知道以摄政王的势力，早晚会查到一切，而他这番坦诚也只会让人心生好感。本王亲自送你回丞相府，1000两黄金，本王也会当做谢礼当众给你。不用劳烦摄政王大人，臣女自然能风风光光的回到丞相府。好，有什么事情就直接来找本王，本王向来言出必行，这次就当本王欠你一个人情。臣女多谢摄政王。下次施针是什么时候？1月1次，3月就能全部解掉。顾景歌拿着那个破烂的包袱出了摄政王府，往丞相府而去。没走多久，他就到了一个富丽堂皇的府前，上面的牌匾上赫然3个大字丞相府。他从包袱里拿出那身校服，披麻戴孝穿在身上，又将母亲和外祖父的牌位拿了出来，端在手里，大步往丞相府走去。哎呦，这孩子怎么穿成这样啊？往丞相府去了，这胆子真大，不会是有病吧？门口的侍卫很快就拦住了他。这里是丞相府，你这是做什么？不想活了？我乃丞相府嫡出大小姐顾景歌，叫你们丞相大人亲自出来迎接恩师。我们丞相府的嫡出小姐叫顾倾城，你是何人？胡言乱语，再不走小心小命不保。顾景歌也不惧，冷笑一声，在门口跪下，高举牌位，大声道：顾承恩，恩师在此，你不出来迎接，是要做忘恩负义之人吗？今日我就在此跪着，让天下百姓都看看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侍卫几人对视一眼，拿着手里的长剑就将人围起来。顾景歌他厉声道：大庭广众之下，你们想做什么？堂堂丞相府就是这样仗势欺人吗？还不滚进去禀报你们的主子，让他们出来迎接丞相顾承恩的原配夫人和其父亲。周围围观的人指指点点，见顾景歌丝毫不惧，也是信了几分。大哥，怎么办？进去禀报夫人。不一会儿，府里就出来了2个女子，给3小姐、4小姐请安。她们便是丞相府的3小姐顾丽瑶和4小姐顾清瑶，2人是二姨娘的女儿，是一对双胞胎。顾丽瑶居高临下的看着跪着的人：你就是顾景歌，母亲让我和4妹出来接你，随我们一同进去吧。你算什么东西，也有资格和我说话？让她亲自出来迎接丞相府真正的正妻夫人。你别不知好歹，母亲才是8抬大轿迎接入府的，你母亲只是个乡下女子，有什么资格让母亲出来迎接？我这里有当年丞相大人迎娶我母亲的文书和庚帖，若是丞相大人不认发妻，身为此女，就算是死也要给母亲讨回公道。你这个三姐。顾清瑶拉住了自家胞妻，微笑上前看着顾景歌道：姐姐还是先进去吧，母亲已经等候多时了。顾景歌不为所动，背挺得直直的，周围议论纷纷，百姓们都指指点点，怕是时间长了，影响也是不好的。进去禀报母亲吧。不一会儿，里面又出来了几个人。那是丞相府大小姐顾倾城吧？长得真好看。哎呀，什么大小姐呀？没看见丞相大人乡下亡妻的女儿回来了吗？那才是嫡出大小姐呢。乡下来的
怎么比得了顾倾城小姐啊？你看她长得多好看啊！姐姐安好，我是倾城。顾景歌冷漠地扫了一眼眼前的女子，让丞相大人和所有妾室出来，将我母亲风风光光地迎进祠堂。姐姐你就随我进去吧，母亲这几日身体不适，父亲最近公务繁忙，并不在府里，那我就跪到丞相大人归来。母亲当年也是明媒正娶，八抬大轿嫁给丞相大人的，怎么能这样无声无息地进入丞相府？姐姐不如先随妹妹进去吧，先夫人的事情来日再大办，到时候风风光光地迎接进祠堂，你看如何？顾景歌不为所动，依旧没有要进去的意思。周围围观的百姓越来越多。你别不知好歹，谁知道你是不是真的顾景歌？你信不信我吩咐侍卫将你打出去？我是不是真的？你一个庶女可没资格质疑。待丞相大人回来，自然知道真假。顾清瑶拉着他，不让他上前。你拉着我做什么？你是不是怕了这个乡下来的土包子？你怎么这么没用？难道你真把她当做嫡长女了？三姐，大庭广众之下，若是太过分，只怕是会连累丞相府的名声。周围的百姓这么多，到时候传出我们丞相府仗势欺人的名声怎么办？陆君清和顾承恩都在前厅等候，见三姐妹还是没有将顾景歌带回来，心里也是万分焦急。时间越长，对丞相府的名声就越不利。点个订阅吧。老爷，您看这可怎么办呢？这孩子也太倔强了，怎么劝不听呢？乡下来的果然没有教养，让倾城回来，不必管他，他乐意跪着就跪着吧。陆君清也很想这样做，可是他不能这样做，只会对他们母女的名声造成影响。倾城将来可是要做太子妃的人，她的名声怎么能有半点污点？唉，老爷，我去迎接姐姐入府吧。况且姐姐本就比我早入府，我去迎接也是应该的，妾身也是明媒正娶的。老爷，你可不能厚此薄彼。若是倾城背上了庶出的名声，那和太子的婚事就不可能了呀。委屈你了，夫人，我随你一起去吧。两人走到府门口，陆君清一副慈母的模样，笑得温柔。你就是景歌吧？快随母亲进去吧。这可怜的孩子怎么这么瘦呢？真是苦了你了。你就是陆姨娘吧？见到原配主母还不磕头行礼？顾承恩再也绷不住了。你怎么说话呢？那是你母亲。我的母亲是苏兰。为父知道，但她也是你的母亲。你先随我们进去再说吧。顾景歌站了起来。丞相大人，当年你受外祖父教导，一日为师，终身为父，你可认？就在这时，晴空万里的天空忽然乌云密布，一下子天就暗了下来，周围刮起了大风。我认。顾景歌双眼微眯，继续问：当年外祖父为了给你凑齐赶考的盘缠，卖掉了祖屋，还将女儿许配给你，对你恩重如山，你可认？我认。那你还不跪下，将恩师迎入府里，好好供奉？顾承恩，你准备好了吗？好戏开始了。点个订阅吧。这可是大恩呐，确实应该迎接入府，接受供奉。毕竟一日为师，终身为父。没错，我看丞相也不是那等忘恩负义之人。切，他要是记着恩情，就不会把女儿丢在乡下不管不问了。听着周围的议论声，顾承恩只能硬着头皮跪了下来。我母亲是原配夫人，正正经经明媒正娶的，你们身为姨娘庶女，还不跪下迎接主母入府？顾君清紧紧攥紧了手里的帕子，脸色阴沉的可怕。哼，既如此，那就继续耗着，反正我也不怕丢人，事实就是事实，你我都心知肚明，我也不怕鱼死网破。这话可把顾承恩吓得不轻啊！欺君之罪可不是开玩笑的。陆君清又怎么会不明白这个道理？他呼出一口气，跪了下来。妾迎夫人入府。女儿迎接母亲入府。女儿迎接母亲入府。顾倾城美丽的脸上满是寒霜。妹妹，你是要做那大逆不道之人吗？两人僵持不下。倾城，顾倾城看着母亲那满是无奈的眼神，他咬了咬牙，跪了下去。顾景歌又扫向了其他侍卫，一时间，丞相府门口所有人都跪了下来。他眼神看向了一个侍卫，吩咐道：你去找管家，让他通知府里所有主子出来迎接主母，再准备鞭炮迎接夫人入祠堂。良久，二姨娘宋氏、三姨娘王氏，还有五小姐顾梦瑶，见到夫人和丞相都跪在那里，老老实实的跪了下来。点个订阅吧。景歌，我的景歌呀！府内传来了一个老太太急切的声音，正是顾承恩的母亲朱氏。孙女给祖母请安。我可怜的孩子，你受苦了，我的宝啊！
真是苦了你了。说着，一把将人拉了起来。哎呀，是承恩对不起你母亲，我们顾家对不起你外祖父啊！我老婆子下跪给他们道歉，我教子无方啊！祖母不要，母亲从未怪过祖母。顾景歌吓得又扑通一声跪了下来。你母亲是原配，是正妻，他们理应跪请她入府。以后景歌就是嫡长女，谁敢欺负我的景歌，我老婆子就和他拼命。这时候，管家带着下人拿着鞭炮出来了。顾景歌看着下人手里拿着的小小鞭炮，心里满是怒意。你这是什么意思？看不起我母亲吗？府里只有这种鞭炮。那就去买。我记错了，库房里应该有，我这就吩咐人去拿大鞭炮。不一会儿，管家就吩咐人拿出了几米长的一挂鞭炮。鞭炮响起，顿时喧哗了整个大门口，百姓们围着纷纷看热闹。生前你在乡下默默无闻，最后连死都没人知道。今日女儿就让你心心念念的夫君跪请你入祠堂。这该死的贱人，还不赶紧进去，存心让我们母女跪在这里丢人吗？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在鞭炮声停止的那一刻，顾景歌转身进了丞相府，他眼神凌厉地扫向了一个丫鬟，厉声道：带本小姐去祠堂。丫鬟偷偷瞄向了陆君清，顾景歌顿时就气笑了。看来我这个大小姐的话不管用啊，那我还是离开丞相府算了。说着，他就抱着灵位，毫不留恋地转身往外走去。这可把顾承恩和陆君清给吓了个半死。你这个丫头怎么回事啊？大小姐的命令也不听，还不带她去祠堂？是。丫鬟在前面带路，顾景歌却还是站在那里没有走。你还想做什么？母亲入祠堂之后，所有妾室必须来给我母亲磕头上香，若是不来，那就别怪我不顾一家人的情分了。哼，这该死的贱人也太会得寸进尺了，看以后怎么收拾他。自然，姐姐入府，我们自然要磕头请安的。走吧，老婆子，我亲自带着你母亲和你外祖入祠堂。娘，我们真的要去吗？走吧，先稳住他再说。顾景歌把牌位放了上去之后，就先跪了下来，给他们上了一炷香。老夫人眼含热泪，伤心道：本该如此的，这么多年啊，终究是我们对不住你。在我老婆子心里，你就是我唯一的嫡亲儿媳妇，其他人我谁都不认。顾景歌站在一旁，盯着在场的人。妾室们该给夫人磕头上香了。点个订阅吧。景歌呀，你刚入京城，大概不懂，我也是明媒正娶嫁给你父亲的，也是正妻。况且我还是一品高明夫人，所以呀，我不给他磕头也是占理的。在门口啊，我也是看在他比我早进门的份上，才跪请他入府的。父亲，真的是这样吗？是啊。我不懂什么正妻不正妻，我只知道我母亲是原配，后进门的即使是正妻也是妾，续弦在原配面前也要执妾礼。陆君清不跪，其他人也自然不会跪。看来这里还是不欢迎我和母亲，我还是走吧。景歌啊，你这是做什么呀？顾承恩，你若是留不住景歌，我老婆子也不待在你丞相府了，我就在京城里讨饭为生，看你还有何脸做这个丞相。来人，拦住他！顾承恩低着头，不发一言，像是没听见自家母亲的话。陆氏，你要做什么啊？我看谁敢动我孙女一下！顾景歌冷笑一声，掏出粉末撒向了周围的人。他顾景歌可不是好惹的。好痛，好痛！你使了什么妖术？你这个妖女！哼，什么妖女啊？我的宝贝孙女可是一个小神医。顾景歌缓缓转身。今日我能安然进来，就能安然出去，给你们两个选择。第一，乖乖给我母亲执妾礼；第二，我这就带着我母亲直接去击鼓鸣冤。这话可就把顾承恩吓得不轻。景哥，我可是你的父亲啊！顾景歌却是没有搭理他，毫不畏惧地和陆君清对视。点个订阅吧。我如今是当家主母，也是你的母亲，
既然你如此没有教养，我就代替你死去的母亲好好教训你。来人，把大小姐抓起来，请家法。周围的下人碍于夫人的威严，只能硬着头皮上前。顾景歌冷笑一声，尽管来，我看谁不想活了。待人靠近，顾景歌眼神一狠，又一种粉末洒了出去。这是一种致幻粉，那些中了药的，有的开始傻笑，有的开始大哭，有的在大喊大叫，也不知道这是产生了什么幻觉。这一手又将周围的人惊住了。顾景歌笑着看向陆君清，我说过，我能进来就能安然出去。顾承恩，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一个儿子呀？你早晚会遭报应的呀！顾景歌知道陆君清一定会妥协的，眼看顾景歌抱着牌位又要往外走，顾承恩急了：夫人，你要为大局考虑啊！陆君清的表情越来越难看，他真的很不甘心。就在顾景歌一脚踏出祠堂的时候，不跪！爹，娘也是明媒正娶的，怎么能做妾呢？顾景歌笑吟吟地走了回来，重新将母亲和外祖父的牌位放在了香案前。陆姨娘，可以开始了。他忍住满心的不甘和怒气，跪在了蒲团面前。妾室给夫人请安。二姨娘和三姨娘自觉地在陆君清后面跪了下来。妾给夫人请安。轮到三位妹妹了。哼！顾倾城冷哼一声，直接跑了出去。等所有人都给母亲行完跪拜礼，他笑吟吟地看着起身的陆君清道：陆姨娘，我的院子在哪里啊？我也算是你父亲的妻子，你若是不愿意叫我母亲，那就叫我夫人。哼，来日方长，顾景歌，今日算我小看你了。哎呀，景歌以后和我一起住可好？不用了，祖母，孙女就不去打搅您的安宁了。自己还有很多事情要做，和祖母住在一起肯定是不方便的。是啊，娘，年轻人闹腾，怎么能和您一起住呢？儿媳呀，给他安排了景华院，之前本来是安排给您住的，院子也很大又繁华，相信景哥会喜欢的。朱氏却是没有给他一个好脸色。你是当家主母，我一个老太婆算什么呀？早点死了呀，才如你们的愿呐。娘，君清他一直都挺孝顺你的，你看安寿堂吃的用的可都是他安排的。我累了，夫人可能为我安排院子。顾景歌实在是不想再看见这两人相亲相爱的画面，他真觉得碍眼。玉溪，带大小姐去她的景华院。顾景歌跟着丫鬟一路去了所谓的景华院，这院子还不是一般的偏远。大小姐，这就是你的院子，奴婢告退。顾景歌开院门走了进去，还算干净，也挺大。只是这满院子种了各种各样五颜六色的花，看起来格外的不伦不类，没有一丝美感，仿佛就是一个养花的花房一样，还没花房摆放的整齐。这里就是杂乱的卖花市场，这要是被人知道，还以为他顾景歌多没品位呢。他绕开各种各样的花，往正屋里走去。刚坐下，外面就传来了脚步声，听起来格外的杂乱。一个表情严肃、看起来格外干练的嬷嬷带着一众丫鬟走了进来。老奴给大小姐请安。起来吧。老奴是夫人身边的嬷嬷，大家都叫我陆嬷嬷。这些丫鬟婆子是夫人吩咐牙行给小姐来挑选的。本小姐第一次来京城，以前也没被人伺候过，实在不知道该选哪个，不如嬷嬷帮我选吧。府里的嫡出小姐都是2个大丫鬟，4个2等丫鬟，3个婆子。说着他就指了好几个人。大小姐，你看这几个如何呀？不怎么样，你选的这些我全部不要，剩下的全部留下吧。奴婢给大小姐请安。顾景歌站了起来，在几人面前徘徊。你抬起头来。陆嬷嬷见他单独喊出了这个丫头，眼里闪过一丝金光。你站出来。顾景歌又从刚才陆嬷嬷挑选的人里选出了一个丫鬟。这个不要，这6人留下。大小姐，奴婢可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吗？为什么单不要奴婢啊？自然是因为你不合小姐的眼缘，还不退下。大小姐，丫头挑选好了，该选婆子了。这次顾景歌也没有让陆嬷嬷选，随意点了几个，选完了。他知道这些人里面定有陆君清的眼线。待陆嬷嬷走了以后，顾景歌就坐在了上手的位置。奴婢给小姐请安。都说下你们叫什么名字吧，请小姐赐名。还有我赐名吗？梅兰竹菊，前面一个素字。顾景歌指出了4个人
为2等丫鬟。奴婢谢小姐赐名。夕颜、西域，以后你们就是我身边的大丫鬟了。奴婢谢小姐赐名。你们几个嬷嬷都会做些什么？老奴姓张，各自粗活累活都会干，挽发梳妆也在行。老奴姓王，做的一手好菜。老奴姓柳，略识的几个字，手脚做活也快。老奴姓宋，擅长各种女工。都抬起头来，张嬷嬷会挽发，以后就进屋伺候吧。好了，你们都下去吧。景华院的事宜都由张嬷嬷掌管，其他事情安排，张嬷嬷你就看着办吧。她从椅子上站了起来，伸了一个懒腰，往里屋走去。里屋床铺被褥倒是一应俱全，梳妆台上只有一把木梳子，啥也没有。顾景哥又走到了衣柜面前，里面也没有一件换洗衣服。夕颜走了进来，恭敬地回禀道：小姐，老夫人派人送来了一些衣裙和其他东西。祖母也定是猜到了陆氏不会给自己准备东西，让他们进来吧。刚走外屋坐下，门外就进来了一个年纪稍大的嬷嬷，她身后还跟着一群丫鬟。老奴给大小姐请安。免礼，嬷嬷辛苦了。老夫人派老奴送来一些换洗衣物和首饰，还有一些个其他东西。替我谢谢祖母，晚点我过去给祖母请安。小姐回来就好，老夫人每年都给小姐准备衣物首饰。哎呀，不知不觉就攒下来了这么多，虽然有些已经是过时的花样了，可到底是老夫人的一片心意。老夫人让小姐中午去她那里用膳，小姐准备一下早些过去吧。这些年呢，老夫人一直念着小姐呢。我知道了，我换件衣服就过去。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小姐可要沐浴啊？自然是要沐浴的，身上这套衣服都穿了好几日了。奴婢已经吩咐人烧好水了，这就去净房准备。西域从净房里走了出来。小姐，水已经备好了，奴婢伺候您沐浴。以后我沐浴不需要人伺候，你们都在外面候着吧。他可没有让人伺候沐浴的习惯，那岂不是要被人看光光了？是，奴婢知道了。净房也很大，里面摆着一个大大的浴桶，正冒着热气。脱光衣服泡了进去，水温刚好，浑身顿时就舒坦了，浑身浸泡在温热的水里，缓解了一上午的疲惫。想着一会儿要去祖母那里用膳，他也没泡很久。沐浴完出来的顾景哥焕然一新，外面等候的西域和夕颜一下子就看呆了。西域情不自禁道：小姐好漂亮。坐在梳妆台前，张嬷嬷3两下就挽了一个当下流行的发髻。梳妆打扮完毕，顾景哥就带着西域和夕颜往外走。你们可认识去祖母院子的路？西域回答道：认识的，奴婢们被选进丞相府的时候就已经被调教过了，就是为了以后伺候主子做的准备。几人往老夫人的院子而去，而陆君清这里却是闹翻天了。原来顾景哥离开祠堂之后，陆君清气不过，就亲自扔掉了他母亲和外祖父的牌位。解气之后，他就回了自己的院子，结果他的手就开始痒了起来，越来越痒，还长了红疹子，慢慢的浑身都长起了疹子，又奇痒无比。他立马喊了大夫来看诊，结果换了好几个大夫也看不出这是怎么回事。哎呦，夫人不能挠啊，挠破皮怕是会留疤呀。都是庸医，这都治不好，去找哥哥递牌子，进宫找太医来。陆君清已经难受的面部扭曲了。哎呦，夫人会不会是大小姐搞的鬼呀？嬷嬷的意思是，夫人就是在丢掉那2个灵位之后才开始变成这样的，而且大小姐那么诡异，说不定就是那上面下了什么东西啊！是我小看了这个丫头。嬷嬷，你看这件事该如何？陆君清恨得有些牙痒痒。陆嬷嬷还没说话，外面就传来了脚步声。母亲，母亲，你这是怎么了？无事，你站远点，万一会传染就不好了。顾倾城听到陆君清的话，又后退了几步。母亲可有请大夫？大夫怎么说？请过了，没事儿，你先回去吧啊！等母亲好一点了，你再过来。那母亲你好好休息，等你好一点，女儿再来看你。顾倾城说完，就毫不犹豫地转身离开了。等太医来了，给本夫人看好了，再去和那个丫头算账啊！对了，眼线可安排进去了。哎，
只安排进去了一个。这个丫头狡猾得很，夫人可是要小心点儿。晚点给她送点好东西吧，表面功夫要做好，毕竟也是老爷的女儿呢。陆君清说着话，又忍不住挠了几下身上。哎，对了，厨房那边可安排好了？安排好了，夫人放心吧，相信伺候她的下人时间久了都不会尽心伺候。毕竟谁愿意跟着一个没有赏钱的主子，吃穿用度一律克扣？想要在丞相府里过好日子，可没那么容易。太医怎么还没来啊？本夫人快要痒死了。哎呦，夫人可别挠了，忍忍吧，万一破皮留疤了就麻烦了。好痒啊！该死的顾景哥，本夫人绝对不会放过他的。夫人不必着急，一个乡下来的丫头而已，想要收拾她还不容易啊。过几日啊，就是华阳公主举行的赏花宴了，到时候啊，让小姐带着她去参加吧。华阳公主最讲究规矩礼仪，而顾景歌不过是一个乡下的丫头，也没学过礼仪规矩，到时候丢脸得罪人，可就怨不得她的。夫人，太医来了。哎呀，江太医啊，你可来了，快给我看看，我这是怎么了？夫人莫急，老夫这就给您看看。江太医先是把了一下脉搏，良久，他又皱着眉观察了陆君清身上的红点。夫人这症状极其怪异，脉搏很正常，这身上的红点也和疹子或者过敏不同。老夫从医几十载，从未见过这样的症状，老夫惭愧啊！江太医，你可是太医院资质最深的太医了，怎么会诊断不出来啊？你给我好好看看吧，我必当重谢。不是老夫不给夫人治，是老夫也无能为力呀。这种症状老夫从未见过。陆嬷嬷带江太医去领诊金，再派人送他回宫。见他似乎是真的没有办法，陆君清也不再强求。诊金就不必了，老夫并没有帮到夫人。夫人，这可怎么办呀？连太医都没办法了。旁边的温菊脸上带着些许焦急和担忧。该死的顾景哥，我不会放过他的，这么好看，绝对不会。点个订阅吧。好痒啊，好痒啊！陆君清说着，已经克制不住自己了，一双手四处乱抓，抓到的地方留下浅浅的红痕，可越抓越痒。最后，他越来越用力的抓，顿时就破皮了，血淋淋的，看起来很恐怖。夫人，不能抓呀，会留疤的。温菊说着，就抓住了陆君清的手。陆嬷嬷送江太医离开回来之后，就见到了这种情景，她顿时扑了过去。哎呀，夫人，哎呀，夫人不可呀！要是留疤了就麻烦了呀！嬷嬷，我好痒啊，我快要痒死了，好痒啊！陆君清双眼发红，面部扭曲，疯狂地开始挣扎。温菊，去找大小姐救救夫人，快！大小姐，温菊有些害怕，还不快去！夫人平时对你这么好，如今夫人有事儿，你是不是该回报夫人了？好，我去。温菊跌跌撞撞地往外跑。此时顾景哥和老夫人朱氏在用膳。来，吃个鸡肉。祖母，我吃不完这么多。他面前的小碗已经堆积如山了，旁边还放着一碗黄澄澄的鸡汤，正散发着诱人的香味儿。多吃点儿，多吃点儿，你看你瘦的，以后啊，每日都来祖母这里用膳，祖母啊要把你养得胖胖的。倒是可惜了你娘，那个可怜的孩子呀，没有享到一点福啊。母亲在天之灵知道祖母还惦记着她，她一定会很高兴的。这时候，外面丫鬟来报，说是温菊来了。温菊规规矩矩、恭恭敬敬地跪下，给两人行礼。给大小姐、老夫人请安。夫人浑身长满了红疹子，还奇痒无比，求大小姐救救夫人。顾景哥表情一下子就冷漠如冰了。可笑，我凭什么救她？这种症状和自己下在母亲和祖父牌位上的药粉导致的症状一样。求求你了，大小姐，看在一家人的份上，放过夫人吧。她做了什么自己心里清楚，最好给我规规矩矩的请回去，也许我还能考虑放过她。温菊听了顾景哥的话，更是吓出了一身的冷汗。这大小姐太恐怖了。温菊走后，老夫人才开口问道：可是陆氏又做了什么？告诉祖母，祖母给你做主。这些肮脏的事情，顾景哥并不想让祖母知道，他年纪大了，只要安享晚年就够了。没有，
祖母，快用膳吧。温菊回到了陆君清居住的院子，将顾景歌的话原原本本的讲给了陆君清听。陆君清的手已经被绑了起来，他不停的扭动身体，满脸的痛苦之色。该死的小贱人，我一定不会放过他。夫人，这次您就服个软吧，连太医都没有办法的事情，恐怕只有大小姐能救您了。来日方长呀，夫人。派人将那个小贱人的母亲和外祖父的牌位放回原位。哎呀，夫人能想明白就好，整个丞相府都掌握在夫人手里，还怕以后没有机会教训他吗？这些年多亏了嬷嬷在我身边。陆君清逐渐冷静了下来。嬷嬷去把老爷找来吧。顾景歌用完膳就陪着老夫人在院子里散步。祖母这院子还挺好的，每日用完了膳散散步，对身体好。哎，好什么好啊，这么些的净种些没用的东西。老夫人对这些花草并不感兴趣。祖母不喜欢这些吗？哎呀，不喜欢。说着拍了拍顾景歌的手，欣慰道：还好你来了，不然呀，祖母这后半辈子吃得再好，穿得再好，也开心不起来。我整日的待在这个院子里，感觉自己和死人也差不多了。顾景歌这一刻有些心疼这个老人了。其实最痛苦的应该就是他了吧，一边是割舍不掉的亲情，一边是无法释怀的愧疚和良心的谴责。祖母想种菜吗？自然是想的呀，每日吃完就坐着，感觉浑身都不舒服。孙女知道了。顾景歌点点头，挽着他的手臂又走了一圈。他刚才摸到了祖母的脉搏，感觉到他有些郁结于心。桂嬷嬷走了过来，提醒他该午睡。老夫人，您该午睡了。哎呦，知道了，你刚来丞相府，若是缺什么就来和祖母说，晚点再到祖母这儿来用膳啊。回去好好休息一下，知道吗？那孙女晚点再过来，祖母好好休息吧。顾景歌说完就转身离开了这里，回了景华院。没走多久就遇见顾丽瑶和顾清瑶姐妹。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给两位小姐请安。顾景歌身边的两个丫鬟自然是规规矩矩的行礼问安了。给长姐请安。顾清瑶微笑行礼，顾丽瑶则是满脸的不服气。她勾唇一笑，点头示意，看也没看旁边的顾丽瑶一眼，就继续往前走了。你看他这目中无人的样子，真是没有半分教养。顾丽瑶死死盯着那背影，眼里满是嫉妒。走吧。顾清瑶不想和这个愚蠢、看不清形势的蠢货多说什么。这个顾景歌明显不简单。哼！见自家妹妹不搭理自己，顾丽瑶冷哼一声，往前走去。顾承恩赶到陆君清院子的时候，陆君清还被绑着手躺在床上。只见他头发凌乱，脸上带着斑斑点点的血痕，露出来的肌肤上都是布满了红疹。这是怎么了？怎么会这样？老爷，你可要给夫人做主啊！老爷，求求妾身好难受啊！陆君清痛哭了起来，双眼含泪欲落不落，看起来格外的惹人心疼。夫人，你怎么变成这样了？谁这么大胆子，绑住夫人做什么？老爷不要怪他们，都是妾身让他们做的。妾身不知道自己这是怎么了，浑身长满了疹子，还气要无比。温菊气愤道：定是大小姐，夫人你想想之前在祠堂发生的事情，这不是明摆着的吗？住嘴，没有证据的事情不可乱说。老爷，您想想办法救救妾身吧。妾身请了太医，也无济于事。这么好看，点个订阅吧。夫人，您就是这么善良，什么都替大小姐着想，之前还委曲求全下跪多次，往日也没有这样过，怎么大小姐回来就得了这种怪病呢？嬷嬷不准胡说，老爷别听他们胡说。景歌这孩子自小在乡下长大，脾气古怪些也是正常的。这顾景歌才入府不到一天，就闹出这许多事情。顾承恩只觉得有一股无名火冲上头顶。这个逆女，要是我知道她回来会这样闹得家宅不宁，就应该让她在乡下自生自灭。陆君清眼里闪过一丝得意。老爷不要生气，景歌自小不像其他丞相府小姐一样受教习嬷嬷管教，所以格外任性了些。老爷
可要好好和他交谈呢。夫人，你还是这么善解人意识大体，能娶到夫人是为夫的福气。你等着，我这就去找那逆女。顾承恩带着一肚子的怒火和对顾景歌的不满，大步往屋外走去。陆君清脸上闪过一丝得意，只是还没得一秒，身上又开始奇痒无比。夫人，您再忍忍，不管怎么说，老爷也是他的亲生父亲。若是他敢再动手，我们就有光明正大的由头将他抓起来。不孝的名声可不是说说的。顾里瑶姐妹到的时候，刚好遇见怒气冲冲离开的顾承恩，两人行礼问安，他都没有任何反应。妹妹，父亲这是怎么了？顾里瑶有些好奇地看着顾承恩的背影。顾清瑶没有说话，收回了目光，往屋子里走去。父亲这八成是去找顾景歌算账，见他又不搭理自己，顾丽瑶对他越发不满，他就疾步超过了顾清瑶，率先进了屋子。点个订阅吧。母亲，您这是怎么了？顾清瑶见状，心里越发厌恶这个蠢货，早晚把他和姨娘害死。果然，床上的人露出了不耐烦的神情。四小姐，夫人没事儿，您别哭了。母亲，女儿很担心你。嘴里哭嚎着，眼里却没有眼泪。陆君清忍着怒气安抚道：不是，你别哭了，这个蠢货若不是还有些用处，定然不会放过他。母亲没事就好，若是需要女儿们侍奉，尽管吩咐。你有这份孝心，母亲就很高兴了。才放松了不到一会儿，身上又开始痒了起来。陆君清身体开始扭动，面部开始扭曲，牙齿咬得咕咕作响。顾丽瑶被吓了一大跳，后退了几步之后就不敢靠近了。顾清瑶眉头紧锁，她关心道：嬷嬷，我能帮上忙吗？哎呀，五小姐若是得空啊，就帮老奴打一盆冷水来，给夫人擦洗，缓解痛痒。我去。顾丽瑶急得表现，说完就一阵风似的跑走了。母亲，您再忍忍吧。顾清瑶那焦急的模样不似作假，在屋子里来回踱步。这里一团乱，镜花院却是井然有序。顾承恩怒气冲冲地赶来，他脸色阴沉地走进镜花院。你这逆女是要把这个丞相府闹得鸡犬不宁是不是？顾景歌见到顾承恩也没起身行礼的打算，他双眼微眯，透出一丝寒光。陆君清让你来兴师问罪的。你真是没有半分教养！你母亲的疹子可是你下的毒。教养？顾景歌忽然大笑了起来，笑了一会儿，他猛地站了起来。你是我父亲，你可曾教导过我？那毒是我下的又如何？若不是他做了什么好事，那毒会沾染上身吗？你不必强词夺理，你入府还不到一日，就闹得这般不安静。你与我说说，你到底想如何？安稳过日子不好吗？非要闹出这许多事。我强词夺理？可笑！那毒粉是我撒在我母亲和外祖父牌位上的，若不是他动了什么手脚，那他怎么会中毒？顾承恩听罢，眉头一皱，有些不相信。不管如何，你赶紧给你母亲解毒。过2日，我让你母亲给你请个教习嬷嬷，教导你规矩和礼仪。解药没有，让他受着吧，3日之内自可缓解。若是可以，他恨不得下最毒的药毒死他，让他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可是他不能，他背后的将军府不是好惹的，他不能牵连祖母，也犯不着搭上自己的命给他陪葬。这其中定然是有误会。你既然已经回来了，就好好过日子。你是我的嫡长女，为父定然会好好的补偿你。这话也不知道有几分真假。他既然要演父慈女孝，他就配合他演出。女儿回来自然是想好好过日子的。既如此，你就想想办法给你母亲缓解一下吧。你看她给你安排的这个院子可好啊？你这身上穿的衣服也是你母亲安排的吧？这话让顾景歌恶心的不行。我说了，我没有解药，也不能缓解。我丑话说在前头，以后谁敢再碰我母亲的牌位，就不是这么简单了。你简直不可理喻！目的没达到，一甩袖子就气呼呼地离开了。顾承恩离开景华院之后，就直接回了书房，只吩咐身边的小厮去告诉他，3日之后就没事了。陆君清得到这个消息，气得不行。小厮离开之后，陆嬷嬷着急道：“哎呀，
不如去告诉大将军，大将军一定会给夫人做主。不行，这点小事就去找哥哥，那我还有何脸面？3日就3日，这次是我大意了，我就不信我斗不过一个小丫头。哎呦，夫人，您这是何苦呢？嬷嬷，我没事，后日就是长公主的宴会了，你按照我吩咐的去安排一下。陆君清说完，又露出了痛苦之色。新一轮的折磨又开始了。文菊、云溪，好好照顾夫人。陆嬷嬷说完，就下去安排事情了。屋子里传出陆君清的惨叫，而顾景歌高调回丞相府的事情也很快就传遍了京城。丞相府所有人跪地迎接顾承恩乡下来的发妻入府的事情也传得沸沸扬扬，倒是有不少人称赞他重情重义，倒是陆君清成了笑谈。南宫陵暗处是有派人保护顾景歌的，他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也是暗自赞许，这是个聪明果断的女子。南宫陵正在书房处理公务，安月容提着食盒走了过来。表哥，我可以进来吗？进来。安月容听见回应，开门走了进去。那人正认真地看着手里的奏折，公务再繁忙也要用膳啊，表哥用完膳再处理公务吧。好。南宫陵应了，却没有抬头。安月容无奈摇头，她走了过去，一把夺走那人手里的笔。吃饭啦，你打算一直饿着肚子吗？她乖乖地站了起来，老老实实地坐在桌前用膳。这才对嘛，你忘记你的胃病了，老是不按时吃饭，小心又难受了。这都是清淡的饭菜，养胃的。好，你身体才好，这些吩咐下人去做就行了。管家伯伯都来催你用膳好几次，你又不听，他也是无奈才来找我的。南宫陵没说话，安静地吃着饭，而顾景歌的晚膳自然也是要去老夫人那里用的。老夫人看见他来就很高兴。外面走来一个少年，和顾承恩有7分相似。孙儿给祖母请安。这就是陆君清的儿子顾晨风了吧？今年应该也12岁了。春风回来了，可用膳了。顾景歌夹菜的手顿了顿，表情没有变化，继续用着膳。还没有，孙儿可以和祖母一起用膳吗？老夫人刚想应下，猛地想起身边的顾景歌，这是你长姐，今日刚回家。她是长姐？那我和孙儿以前没有见过她呀。顾景歌略带审视的眼神看向这个少年，你长姐以前呀都生活在老家，今日刚回来，况且祖母还能骗你不成啊？好吧。顾春风似乎是有些不理解，明明自己有长姐，为何又来了一个长姐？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来，春风啊，这是你喜欢吃的肉丸子，多吃点儿。老夫人给顾春风夹了菜之后，又给顾景歌夹了1筷子鱼肉。谢谢祖母。顾景歌一直在观察这个顾春风，发现他表现的真的就是很单纯无辜。长姐，你不喜欢吃鱼吗？没有，长姐很喜欢。顾景歌收回打量的眼神，不管是真的单纯还是假的无害，他的仇人只有顾承恩和陆君清，其他人他没想要他们的命。父亲和姐姐也喜欢吃鱼，母亲就不喜欢了。母亲和我一样喜欢吃肉丸。祖母的乖孙儿最有孝心了。顾景歌忽然觉得碗里的鱼有点恶心，扒拉了几下就没了胃口。哎呦，可是今日的饭菜不合胃口啊。他又有些担心自己疼爱顾春风会让顾景歌不高兴。没有，祖母准备的都是孙女爱吃的。老夫人见状这才放心，也没有再给顾春风夹菜了，就安静地看着2个孩子吃饭。良久，祖母，孙儿吃完了。哎呦，吃饱了吗？可要再吃点儿。吃饱了。父亲一会儿要查看孙儿的功课，去晚了又要受罚了。孙儿告退。顾春风离开之后，老夫人看着顾景歌，认真道：不管怎样，你都是祖母最疼爱的孙女，任何人都比不了。哎呀，你父亲不是个东西，这孩子却是个好的，不管你做什么，祖母都不拦你。只是春风啊，他是无辜的。顾景歌没说话，他低垂的眉眼里看不清神色。祖母，哎，不必说了，你做什么，祖母都不拦你。只是你要记住，他毕竟是你的父亲，你，
后面的话，老夫人实在是说不出口。她苍老的脸上满是哀伤。祖母，是你都知道的。顾景歌实在是见不得祖母这副模样。离开了老夫人居住的院子，顾景歌的心情有些沉重。若是他杀了顾承恩，祖母如何受得了？他什么都不在乎，可祖母他不能不在乎，他该怎么办呢？怎么办？回到锦华院，他失落地回了房间。小姐，夫人身边的嬷嬷来了。顾景歌眉头紧蹙，不明白陆氏这大晚上派人来是要做什么。让她在外屋等候，本小姐这就来。老奴给大小姐请安，后日就是长公主举办的宴会了，夫人已经给小姐准备好了衣服和首饰，小姐准备一下，和二小姐他们一同前去。顾景歌听罢，心下暗自警惕。本小姐知道了。陆嬷嬷让人放下东西就离开了。桌子上摆着一套大红色的衣服，上面用金线绣着牡丹花，旁边是一套纯金的首饰。这陆君清就只有这点手段吗？当真以为我从乡下来就什么都不懂，没见过好东西吗？这老气的衣服和头饰是他这个年纪穿的吗？若是穿出去，只怕他就要在京城出名了。西域，收起来吧。顾倾城此时也在为宴会烦忧。小姐，这些衣服都很好看，你为什么都不喜欢了？你懂什么？这些衣服在家穿穿还行，参加宴会穿过一次就不能穿了。他已经好几日没见到太子了，那日太子也定然会去，他怎么能穿这些破衣服呢？小姐天生丽质，是第一美人，穿什么都好看。他莞尔一笑，得意不已，笑骂了一句丫鬟贫嘴。他从始至终都没有想过陆君清还长着疹子，正被折磨得生不如死。此时顾里瑶也在为后日宴会的衣裙烦忧。烦死了，就这几件破衣服，后日我该怎么办？小姐明日继续去伺候夫人吧，也许夫人一高兴就又会赏小姐点好东西呢。顾里瑶叹了一口气，想着也只能如此了，这也更坚定了他要攀高枝的想法。顾里瑶居住的丽婉隔壁就是顾清瑶居住的清婉。顾清瑶站在窗前，看着摇曳的树影发呆。小姐看什么呢？没什么。顾清瑶收回思绪，转身接过茶杯，往贵妃榻走去。后日就是长公主举办的宴会了，小姐不准备一下吗？有什么好准备的？不过是一群闺阁小姐在一起攀比炫耀罢了，穿得再好，戴得再名贵，我也还是庶女，小姐何必妄自菲薄？庶女又如何？前朝的咸宫皇后不也是庶女吗？顾清瑶没有接话，低垂了眉眼，眼里思绪飘远。小姐，你说这个大小姐能斗得过夫人吗？听说后日的宴会，大小姐也会去参加。听丫鬟提起顾景歌，顾清瑶的眼神里这才有了一丝波澜。夜晚闹腾了一天的丞相府终于安静了下来，而陆君清的青兰院却是不平静的。到了晚上，他的身上更是瘙痒的厉害，身上已经有好几处都抓破皮了。陆嬷嬷抹着泪在一旁伺候着。嬷嬷，大冤我生不如死啊！陆君清不停地扭动着身子，可见是真的难受。夫人，陆嬷嬷自然是下不去手的。快点儿，打晕我好难受啊！哎呀，老奴怎么下得去手啊？陆君清奋力的挣扎，难受到不行的时候，他忍不住用头撞着床，撞得砰砰作响。哎呀，夫人，不要啊，夫人！嬷嬷，你若是不想我难受死，就打晕我。这才第一日，还有2日，每当他难受的时候，心里对顾景歌的怨恨就多了几分。他没有想过，这都是他咎由自取。陆嬷嬷听罢，心一横，拿起一旁的茶壶打在陆君清的后脑，陆君清一下子就安静了下来。陆嬷嬷给床上的人盖好被子，就退了出去。就见温菊脸色有些难看的走了进来。王姨娘真是个狐妹子，就会趁着夫人不适勾引老爷。小点声，这是怎么了？这般生气呀？奴婢是去书房替夫人给老爷送汤的，结果奴婢还没进去，那个王姨娘就抢在奴婢面前进去了，如今已经和老爷在书房歇下了。不必在意，等夫人好了，自然会收拾她。奴婢就是咽不下这口气，我们青兰院的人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好了，别生气了，这些话
可不准在夫人面前说。不管发生了什么事情，第二日太阳总是会照常升起。这一晚上，顾景歌都睡得很好，一夜无梦。他坐下来，伸了一个懒腰，忍不住舒服的呻吟出声。小姐，你醒了吗？屋外传来夕颜的询问声。醒了。打开门，夕颜带着素梅和素兰进来，伺候他洗漱。顾景歌虽然有些不习惯，可还是强迫自己开始享受，毕竟有人伺候多好啊。西域提醒道：小姐该去给老夫人请安了，其他人也要去给祖母请安吗？自然，夫人和各位姨娘小姐每日早上都要去给老夫人请安，这是规矩。安寿堂里，老夫人早早的就坐在了上首。顾景歌走了进来，老夫人一见到他就很开心。景歌来了，昨晚睡得可还习惯呢？顾景歌屈膝行了一个标准的请安礼。给祖母请安。哎，你这孩子做什么呢？快到祖母身边来。大姐来的还真早，这太阳都晒屁股了呢。顾景歌微微一笑，我自然是不如几位妹妹早的，不过我这也不算晚吧。不晚不晚，来，景歌坐到祖母身边来。老夫人旁边的嬷嬷给顾景歌搬了一把椅子，放在老夫人的旁边。多谢祖母。来了这么久了，也没见几人有起身请安的意思。顾景歌勾唇一笑，本以为在丞相府里长大的几位妹妹应该比我这个乡下来的懂点规矩，没想到还不如我这个乡下来的呢。看来这个陆姨娘不太会管教子女啊。姐姐这话是什么意思？妹妹自然明白姐姐的意思。若是陆姨娘管教的好，那为何我这个嫡长女都来这么长时间了，也不见几位妹妹请安见礼呢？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顾景歌一一扫过在座几人的脸，二姨娘低垂着头，不知道在想什么。三姨娘安静地坐着，像是什么都没听见一样。顾梦瑶才6岁，她什么都不懂。姨娘，这个大姐姐是在说梦瑶吗？梦瑶可听话了。梦瑶最乖了，快去给你的嫡长姐请安。梦瑶给姐姐请安，真乖，可见三姨娘把六妹教养得很好。顾丽瑶被这样一口一个教养刺激的不行。你一个乡下来的懂什么教养？切，装模作样。你一个庶女见到嫡长女不见礼，这叫教养；嘲讽长姐，这叫教养。一个大家闺秀那副尖酸刻薄的作态叫教养吗？若是传出去，我们丞相府的女儿是这般不懂规矩，只怕名声都要败坏完了。姐姐这话严重了，妹妹可从未败坏过丞相府的名声。顾倾城只觉得这话好笑，妹妹可真有自信，只希望妹妹在外可不要这般无礼。看她脸上那自得的表情，顾景歌只觉得没趣。比起陆君清，这顾倾城可是差太多了。下人这时候给各位小姐姨娘上茶，那个丫鬟下意识地先给顾倾城上第一杯茶。顾倾城得意不已，放肆！这丫鬟好没规矩，这府里也是没有尊卑了吗？那丫鬟吓得手一抖，茶杯没端稳，一杯热茶尽数洒在顾倾城的身上。哎呀，小姐！香巧惊呼一声，连忙给顾倾城擦拭。那个丫鬟在地上瑟瑟发抖。大小姐饶命！大小姐饶命啊！顾景歌的脸色越发难看。夕颜，掌嘴！夕颜一巴掌一巴掌扇在那个丫鬟脸上，除了疼得不停惨呼的顾倾城，在座的其他人都安分地坐着，连顾丽瑶都不敢作妖了。妹妹不要紧吧？随即看向了他身边的冰巧，还不请大夫？着急有什么用？妇女家小姐，去里屋脱了衣服吧，衣服粘在伤口处就麻烦了。妹妹还是听祖母的吧，万一衣服粘住了伤口，可是会留疤的。顾景歌忍住大笑的冲动，尽量做到面无表情。一听到会留疤，顾倾城顿时就着急不行。香巧扶着顾倾城一瘸一拐地往里屋走去。顾倾城进了里屋之后，顾景歌就笑着看着顾丽瑶和顾清瑶。顾清瑶站了起来，屈膝行了一个万福礼。长姐万福。清瑶，你做什么？顾景歌很满意顾清瑶的识时务，他果然没看错，
这是一个聪明人。妹妹不必多礼，既然妹妹这么识时务，那做姐姐的也帮帮你。妹妹是否在寒冬腊月落入过刺骨的寒水？故弄玄虚，定是府里的下人告诉你的。你已经来月事了，每次来月事的第一天和第二天，你是不是都疼得死去活来，床都下不了，并且手脚冰凉？而且第一天和第二天的血呈黑色，血块居多，而且你的月事一来就是10天，总是很难干净。大小姐，妾身求您帮帮妾身的女儿。姨娘，顾清瑶羞红了脸。这里都是女子，你不必害羞。你可知道你再拖上个1年半载，会影响以后受孕？一听到会影响以后受孕，顾清瑶的脸都吓白了。求长姐帮帮我！哎呦，景哥呀，你说的可是真的？清瑶相信长姐说的。顾清瑶跪了下来，求姐姐帮帮我，此大恩妹妹定铭记于心。求大小姐帮帮清瑶。顾景哥没有出手的打算，能提醒他就是好的了。他自认并不是个善良的人，什么悬壶济世、学医救人也都是扯淡。好人根本就没有好报，况且自己今日进入这安寿堂，也没人帮过自己。景哥呀，你帮帮你妹妹吧。我为什么要帮他？提醒他就算是好的了，不帮就不帮，谁稀罕你帮？万一相信你，给你治出个好歹，谁负责？起来，不要求他，去求夫人，夫人定会给妹妹找最好的大夫。李瑶，你闭嘴，还不给大小姐赔罪？我就不，他就是一个乡下来的土包子，你们怎么这么相信？既然那么相信他，那就相信他好了。他说完就跑着出去了。多谢大姐姐提醒，青瑶感激不尽。青瑶，再求求大小姐，大小姐一定会帮忙的。姨娘，顾青瑶轻轻摇头，示意姨娘不必多言。去外面给青瑶请个大夫吧，陆氏那里就说是我要求的。多谢祖母。多谢老夫人，多谢老夫人。顾景哥的早膳还是在安寿堂用的，用完膳，顾景哥挽着老夫人的手在院子里散步。祖母，你想种点菜吗？啊，种菜呀、倒是想，可这京城哪有人种菜呀？哎呀，说真的，来了这京城之后啊，每日什么都不用做，身体倒是不如在村里时硬朗了。祖母您看，这么大的院子翻一翻，种点菜怎么了？啊，可以吗？自然，这是祖母的院子，祖母想做什么都可以。哎呦，还是算了吧。老夫人摆了摆手，这秋季的衣服还是穿的比较厚的，隔了一层衣服，顾倾城的烫伤只是红了一大片，也不是很严重。御华院里满是顾倾城的怒骂声。这个贱人为什么要回来？为什么不死在乡下？这个该死的贱人！明日就是长公主举办的宴会了，要是耽误了明日的宴会，我定不会放过顾景哥这个贱人。小姐别生气，不过是一个什么都不懂的乡下丫头罢了。冰巧硬着头皮继续道：明日就是华阳长公主的宴会了，她最不喜欢的就是不讲规矩的人。大小姐从未接受过教习嬷嬷的教导，明日去了必定出错。明日的宴会其实就是赏花宴，现在正是菊花开放的时候，听说华阳公主种了一院子的绿菊。冰巧说着露出一个恶毒的笑容。绿菊？顾倾城眼波微转，随即就明白了丫鬟的意思。明日只要找机会诬陷顾景哥弄坏了菊花，那公主一定会很生气。其实小姐何须把她放在眼里啊？即使不是嫡长女又如何？小姐的亲舅舅可是大将军，谁不巴结着？就是皇上都礼让3分，而小姐的表哥们一个个也都是小将军，武功高强，前途无量，哪个不是人中龙凤啊？将来啊，他们可都是小姐的靠山呢。这哪是那个顾景哥能比的呀？这话当然也算取悦了顾倾城。顾景哥回到锦华院，张嬷嬷就走了进来，手里拿着一些银子，脸色有些不太好。张嬷嬷，这是怎么了？小姐，这是这个月的月银。顾景哥扒拉了几下，细数才15两银子。府里的小姐们每个月月银多少？递出每个月40两，布匹3，首饰头面1套，数出每个月30两，布匹2，首饰头面1套。顾景哥听罢却是笑了起来。这就是陆君卿的手段吗？这15两银子就赏给你们了，拿下去分给大家。这让你去就去。顾景哥扫了他一眼，语气里是毋庸置疑。是，
小姐。张嬷嬷拿着银子出了屋子，吩咐院子里的素梅把锦华院里的丫鬟婆子都召集了过来。顾景歌就坐在屋子里，饶有兴趣地看着。张嬷嬷，这是怎么了？可是小姐有什么吩咐？不明所以的宿主询问。张嬷嬷没有答话，而是严肃着脸站在那里，等着人来齐。这里还差一个人，那就是宋婆子。宋婆子呢？不知道，刚才好像还在，不知道怎么不见了。而素兰已经有些不耐烦了。嬷嬷有什么事情快说吧，奴婢还有事情没做完呢。这是小姐赏大家的，一共15两。看到银子，大家都兴奋了起来。锦华院里一共10个人，15两，每人1两500文。银子还没发下去，素兰就先跪了下来，磕头高声道：奴婢多谢大小姐赏赐，多谢大小姐赏赐。其他人见状也都跪下来磕头谢恩。顾景歌在屋子里将他们的表情尽收眼底。好了，都起来吧，以后定要费心伺候小姐，不可起一些不该有的心思，你们可都明白？是，奴婢们定当用心伺候小姐。顾景歌见也差不多了，就打算出门一趟。那个摄政王给了自己一枚戒指，可以随意在钱庄取出银子，他身上也没钱了，药材也该备一点了。出府自然不能从正门出去，这陆君卿安排的院子倒也省事，外面就是胡同，出了胡同就是大街。顾景歌称自己要休息，任何人都不能打扰。关上门之后，他就带上了能用的东西，从后窗翻了出去。这院墙足有1人多高，他该怎么爬上去呢？他有些头疼，都捂住了额头。没办法，他又翻窗回了屋子，在屋子里左右看看，也只有搬凳子和椅子在一起了。凳子放在椅子上，再站上去就能爬到围墙上去了。只是这么高，自己要怎么下去啊？出去了又该怎么回来？头疼。从正门出去，那陆君卿定会派人跟着自己，真是烦死了。需要帮忙吗？不知道什么时候，胡同对面的院墙上出现了一个男子，惊吓之下没扶住，就往下栽倒而去。完蛋了，这么高摔下去一定很疼。萧子宪哪里知道自己一句话就把人家给吓得摔了下去，他身影一闪，就将人揽入了怀里，天旋地转，被人一把抱入了怀里。顾景歌吓得心都砰砰直跳了，还不放我下来！萧子宪这才反应过来，脸有些发红。出来了是出来了，可我要怎么回去啊？附近有狗洞吗？我要回家，我可没有出门。要是从大门回去，那怎么解释我是怎么出去的？爬墙吗？你在看什么呢？关你什么事？不是我帮你，你能出来吗？谁说我要出来了？出来容易，我怎么回去啊？看着眼前高高的围墙，简直欲哭无泪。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回去还不容易吗？萧子宪说着，一手揽住女子的细腰，脚尖轻点，运起轻功，带着顾景歌脱离了地面。顾景歌被突如其来的悬空吓了一大跳，下意识的就抱住了男子的腰，两人稳稳地落在墙头。顾景歌惊魂未定，闭着眼睛，死死地抓着萧子宪的衣服。这不是回来了吗？就这么简单。顾景歌缓缓睁开眼睛，抬头就看见了那欠扁的笑容。你做什么啊？吓死我了！胆子这么小还翻什么墙啊？你该不会是小偷吧？不然你翻墙做什么？你也翻墙啊？难道你也是小偷吗？我翻的是我自己家的墙，谁知道你翻的是谁家的墙啊？我叫萧子宪，你说我翻的是谁的墙？我管你是谁。他缓缓蹲了下来，试探地往围墙里的凳子上踩去。萧子宪干脆坐了下来，就那么看着他往下爬。你是丞相府的小姐吗？为什么我从来没有见过你啊？你不是要出去吗？还没出去你又回去做什么？顾景歌没有搭理他。为什么不说话？需要我帮你吗？一脚踩到地上，顾景歌的心也放回了肚子里。这是我家的围墙，你再不走我就喊人了。你这个女人怎么这么无情啊？刚才我好歹也救了你吧。来！顾景歌张嘴就要喊，别，勿走勿走。哼！顾景歌冷哼一声，爬窗回了房间，回头发现那人还没离开。你还在那里做什么？我叫萧子宪，你叫什么名字啊？你下次什么时候翻墙啊？到时候我们一起去玩呢。顾景歌砰的一声关上了窗户。萧子宪见状摸了摸自己的脸，难道自己变丑了吗？顾景歌打开屋子，就见夕颜和西雨守在屋子门口。
小姐，您醒了。顾景歌应了一声就往外走，两个丫鬟很自然的就跟在他身后。你们别跟着我。出了府也没人阻拦，顾景歌松了一口气，也没放弃警惕。暗处，陆君清还不知道派了多少人跟着呢。顾景歌先是入了一家成衣铺子，在里面换了一套男装后，就从后门走了出去。再出来的时候，就是一个瘦瘦小小的男子了。离开铺子之后，他就走进了一家钱庄，凭借这个扳指，真的从里面取出了一大叠银票。他还是先去医馆买点药材吧，随意找了一家医馆，他就走了进去。这位公子是看病还是抓药？看病去里屋找大夫，抓药就把药方给我。狼毒花、半夏、朱砂、六月雪、红景天。顾景歌顺嘴就报出了一长串药名，把那药童听得一愣一愣的。等顾景歌说完，他也没有反应过来。可是你们家没有这些药。药童听罢反应过来，脸瞬间有些红。对不起公子，您说的太快了，我一下子记不住。那你给我一张纸吧，我写下来。好的，公子稍等。纸墨备好，顾景歌拿起毛笔，飞快地在纸上写下了一长串药名。姑娘，帮我抓一副药。老人家您稍等，我给您抓药。来，老人家，这是您的药。谢谢。顾景歌走了过去，轻拍老人背部，手在几个穴位上轻按了几下。他开口询问道：老爷爷可是喉咙干痒无痰，呼吸有些不顺畅，尤其晚上呼吸更是困难。你是大夫吗？略懂医术，您这是轻微的哮喘，服上几贴药就没事了。小伙子和刚才里面那位大夫说的一样，可见你还是有几分真本事的。不对呀，你又没有给我把脉，你怎么知道的？顾景歌没有答话，笑着将柜台上的药包递给了老人家，就询问了一下药钱和看诊的钱。药童叫着看向老人道：收您5文钱。好，谢谢你们。若是没有你们，我们这些穷苦人哪里看得起病啊？药童接过铜板，笑着道：老爷爷回去注意身体，药要记得按时服用。好，谢谢啊。公子，我可以帮您抓药了。顾景歌将写好的药材单子递了过去。公子要的这些都是有毒的，使用时千万要小心。我知道，你帮我抓齐吧。那药童见他这么说，也就没再多说什么，将药都抓好称好之后就包了起来。给您，公子，一共是15两银子。交了银子，顾景歌就拿着药材离开了。一直到顾景歌离开，那个药童的眼神都没从他的背影上移开。杨姐，你看什么呢？他斜了一眼那个药童，关你什么事啊？说完他就冷哼一声离开了柜台，直接去了内间。爷爷，我刚才遇见了一个很厉害的人。什么人能让你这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丫头说好啊？人家是认真的。爷爷，你怎么这么说话呀？不理你了。好了，不逗你了，说吧，到底是什么人能得到你这么夸奖啊？萧雅涵一屁股在旁边坐下，将刚才在家外面发生的事情都说了一遍。萧远山听到最后，表情都严肃了起来。这哪是有几分本事啊？靠观察诊断出病情，他都做不到。他自认医术在这京城也算是数1数2的了。丫头啊，那个公子走了吗？走了呀，走了有一会儿了。哎呦，可惜了呀。爷爷，你这是做什么？不过是一个医术比较好的小色而已，你这么激动吗？你知道什么呀？他那水平我都比不上。什么叫医术好啊？那是一个医学天才。有这么夸张吗？爷爷，你都比不上吗？这话可把萧雅涵惊讶到了。去，你别在这儿碍眼了。萧远山越想越生气，自己的孙女儿就是个笨蛋，从小到大我怎么教她都学不会，今年都13了，还只会捡药材。唉。顾景歌买好药材，又四处逛了逛，他想盘下一家店铺开家医馆，挣大钱的那种。店铺没找到合适的，倒是去了一家打铁铺子。他直接让老板给他打了一副金针，这当然不是普通的金针，
长短粗细都是有要求的。公子这要求太苛刻了，莫不是来砸我这铁匠铺的招牌？公子实在是想要，那就去城西银泰路八角胡同那里找一个老头，他才是真正的大师，也许还能做到你说的这些个要求。他刚想转身离开，里面出来一个愁眉苦脸的妇人。夫君，俊儿刚才又吐了一口血，再拿不出银子治病，他可就活不下去了呀。那店铺老板一个大汉也忍不住眼眶发红。顾景哥顿住脚步，回头看着那店老板道：金针打不了，给我来一副银针吧。公子若是不需要，不必强求。虽然我很缺银子，可也不能让人白白破费啊。这老板真的是一个很忠厚老实的人。顾景哥不由得心下一软，我略懂医术，若是老板愿意，可以让我去给孩子看看病。公子若能救小儿，夫人定当为公子做牛做马，以报公子的救命之恩。不管公子能不能救小儿，这副银子我都免费替公子打造。说完，他就走到炉灶前开始忙碌。打造银针之后，就随着妇人去了屋子里。床上躺着一个8、9岁的小孩。顾景哥走到床前，观察了一下小孩的面部，为了稳妥起见，又给孩子把了一下脉。他应该是早产，从小身体就比较弱，而他这是一种很严重的咳疾，开始只是小风寒等疾病，这是久未痊愈导致的肺部感染，再耽误下去就会成为痨病，若是成为了痨病，就会变成老毛病了。听了顾景哥的诊断，那妇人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哭得泣不成声。求公子救救小儿吧，求求公子了。我给他开一副药，过几日我来取银针，到时候给他施针，3月内定能痊愈。抱歉啊，公子，我们并没有诊金给你。若是你不介意，夫人愿意给公子做3年下人，不收分文。3日后我再来。多谢公子救命之恩。夫人夫君姓张，名言，夫人张柳氏。留下药方，顾景哥就离开了铁铺。他就按照那个铁匠说的地址去找了那个老头。那是在胡同角落的一个院子，院门紧闭。有人在吗？有人在吗？又敲了几下门，确定里面没动静之后，他就打算离开了，只能下次再来了。刚出胡同，他就遇见了一个人，就是翻墙头遇见的那个话痨。他顿时整个人就不好了，这家伙肯定能认出他来，他怎么这么倒霉啊？萧子宪晃晃悠悠地往胡同里走，他是找向老头的。这老头年轻时是宫廷1级锻造大师，铸剑、打造首饰等活都不在话下。两人擦肩而过，顾景哥低着头，脚步匆匆。萧子宪沉浸在自己的思绪里，也没有注意到他。还没走几步，就听见背后的大喊声：向大师，我知道你在家，你给我开门！你不开门，我就一直烦着你。开门呐，开门呐，向爷爷，向师傅，向祖宗，你就开门吧。顾景哥听着背后的鬼哭狼嚎，他只觉得无语，是他也不乐意开门呢。他拐到墙角，就听见了胡同里的咆哮声。小子仙啊，你滚不滚？每天来3趟也没用，你就是天天蹲在我们家门口，我也不会给你铸剑的，给我滚蛋！本集又结束了，我们下集再见喽。向大师，你看你这么英俊潇洒，风流倜傥，玉树临风，人见人爱，花见花开，肯定愿意帮我这个小忙，对不对？求你帮帮我好不好？我一定把你当祖宗一样供起来。顾景哥听得只觉得浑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你再不滚，我就用棍子打断你的腿。别这么绝情嘛，你看我这么诚心的份上，你就帮我一次好不好？向阳生砰的一声关上了院门，差点把萧子宪的鼻子都撞歪了。萧子宪趴在门上，哭唧唧惨兮兮道：向爷爷，向祖宗，你就可怜可怜孩子吧，孩子真的很需要一把剑。顾景哥转身离开了这里，找了一家成衣店，给祖母买了2身衣服之后，换回了之前的女装。回丞相府也没人阻拦他。刚回景华院，就看见眉开眼笑的宋嬷嬷，一见到顾景哥，他就跪着磕了几个响头。哎呦，谢谢大小姐赏赐，谢谢大小姐赏赐，老奴啊，定当忠心大小姐。嬷嬷快起来，这2日辛苦你们，又是清理又是打扫了。宋嬷嬷笑容越发灿烂了，她站起来，讨好的接过顾景哥手里的包袱。小姐可是出府啦？哎呦，
怎么不带个人伺候啊？这西域和西颜也是，怎么能让小姐一个人出去呢？张嬷嬷可能也是太忙了。下次啊，小姐还要出门就吩咐老奴，老奴可熟悉京城了，一定能带小姐好好逛逛。